好，那我请教文杰议员，你怎么观察曹清诚董事长今天第一阶段推动的抗中保台？那今天聚焦的计划集中在协训民兵。我觉得曹清诚的计划基本上是一个抛砖引玉啦，因为他的计划，因为你看你算一下哈，他说他要捐6亿训练300万的这个民兵呢哈，那6亿的话，300万一个人大概就是200块，这个是一个抛砖引玉的动作。你看人家6亿好像很多，但是实际上这样的计划哈，你没有政府跟进是不行的。那说所谓三十万的神射手，老实讲，在台湾你要持有枪支是非常困难。如果你没有政府或是军警，或者是我们在法律上面怎么样配合，你现在在台湾很多人家所谓的射击协会，对，射击协会他要教人家打靶，只能拿到的是空气枪，不能够拿到的是实际的枪弹，实际的火药这些都不行，都不行。所以曹清诚我知道他说是去看靶场，他真正问题不是靶场的问题，靶场你只要有土地就好，而是说你这些枪支、火药、弹药，政府要怎么开放给你用，怎么提供给你啊？就在台湾这个不是说你有钱买就可以。OK。所以老实讲，将来还有法令跟规范。没有错，你这个法令规范要怎么做？然后政府怎么样信任说你这个民间单位，你可以去好好保管这些枪支，这些都是要很大的问题。所以我觉得曹清诚这个是一个。我觉得是一个抛砖引玉的做法，但是真正还是要政府带头。譬如说国防部的所谓的全民动员署，全民动员署，你要真的让台湾能够训练出一支像美国国民兵那样的部队，那个是政府要花非常大的钱。美国的国民兵可以说是世界上除了美国国防部以外最强的部队。他这个最强的部队，他不是说我们。所谓国民兵不是说大家真的是民兵啊，那个是政府出钱，然后他有空军，有陆军，美国的国民兵陆军就有30几万人，他的空军有几百台 F-16， 所以这些都是要钱的啦，这些都是要钱，这不是一个企业家可以去做的。所以我觉得曹清诚董事长他今天做的是一个正确方向正确的事情，但是如果政府没有跟进，没有一个全盘的计划的话，我觉得基本上 大概就做个一两年就不会有下文了，因为这个是一个太庞大的工作。